爱得越深越全面，就越容易无微不至。你只要无微不至，一定会缩小被爱者的自由空间。有一种感觉，你是否有过？煎熬，每天都在感觉到这种不舒服，又抑郁又焦虑。什么情况下是你认为最煎熬的？自我强大的人呐，往往容易自以为是，认为自己比别人高明。我怎么可能去打工呢？我这么聪明，打工是不可能打工的。拐卖妇女儿童的作案人呐，也都为人之子女，也都为人之父母。他们为什么不共情啊？不同情，就是这么伤天害理。我呀，访谈过这类罪犯，听过他们脑洞穿越的这种解释，你知道是什么吗？哎呀，山区穷，在这种穷的家庭当中，孩子就是个草啊。到了没有孩子的家庭里边，他可就是个宝啊！杀死亲生骨肉，多残忍呐！那可是你的孩子呀。他也知道伤天害理，但是为什么他一步一步走下去的呢？吴谢宇深层的动机是什么呢？这两个特征直接告诉了我们他当时的心理活动。法子英啊，这是属于骨子里就坏的；劳荣枝啊，并不是这样。关键在于生命中他遇到了什么样的可以影响他、改变他，甚至控制他的重要人。大家好，今年呢，2024年啊，马上呢就要结束了。我呢回顾了几个今年我挺关注的典型案件，我想呢也可能是大家比较关注的。在这儿呢，有哪些案件它已经审结，有了结果啊？咱们可以来聊一聊了。我在这里啊，要跟大伙儿说啊，你看，如果罗翔老师跟大伙儿聊，他要说这个罪与非罪，此罪与彼罪啊，如何量刑？因为我的专业呢是犯罪心理学，我更多的呢也只能从这个为什么啊，有什么为什么怎么办？从刑事勘查的角度，从犯罪心理学的角度，从我们犯罪原因的角度来跟大家聊。今年呢，有几起杀人案尘埃落定。1月31号，杀死母亲的吴谢宇，杀死亲生儿女的张波啊，大伙儿知道张波吗？重庆啊，他把自己的这个儿女从楼上给推下去，以及呢，他的这个另一主犯叫叶成晨，被执行了死刑。有一起虽然是去年，但是呢是去年的12月18号上午，与法子英配合犯有抢劫杀人罪的劳荣枝被执行死刑。2024年的9月，上海杀妻，并且呢准备藏尸冰柜没有成功，被发现以后又自杀的高强被执行死刑。这几起案子，吴谢宇呢我们讲过很多，这个劳荣枝也讲过不少，但是张波杀亲子案和高强杀妻案我还真的没讲过。前两起大家想到什么？吴谢宇和张波啊，是不是有点有悖人伦？杀亲妈，关键是他爱你呀，你也很在乎他。吴谢宇和他母亲之间的依恋关系啊，在小的时候应该说是挺正常的。杀亲生的一双儿女，关键是他们无辜啊，所以呢，这种事情啊，杀自己亲生孩子，过去在北京的李磊案当中，我是见识过。所以这两起案子大家都特别关注。劳荣枝之所以被大家关注原因也是多方面了，除了证据上、法律上的一些争辩，也有呢能够看到的他的人设与杀人犯人设之间的那种冲突，而引发的各种猜测呀、不理解呀、疑问呢。这个高强高某杀妻案呢，比较让我们关注的是什么呢？
就是这夫妻两口子啊，应该说感情挺好，而且呢，也都是这个怎么说呢，一块儿打拼。虽然这个高某呢有点像一个凤凰男，但是他的妻子啊，给他带来了许许多多的美好啊、爱情啊和家庭的幸福。他是因为什么下得去手的？兵贵藏尸的这种预谋啊，是不是我们在现在啊这个天眼密布的情况下所出现的一种新的杀人之后处理尸体的犯罪手法？这4起杀人案件呢，虽然都是杀人啊，但是背后的动机差别特别大。我在这个以往跟大伙儿聊天的时候，我经常在说，千万别把动机看得简单了、单一了啊，也千万别从罪名上去对作案人进行判断。杀人案件当中啊，这个真正说1对1的这种动机啊，你说从中能寻找到因果关系的特别少见，往往各种动机呢是融合在一块儿，共同发挥作用的。再有呢，我们经常还可以看到浅层的动机和深层的动机，而那个深层的动机啊，有的时候我觉得有点像我们说的潜意识，作案人自己呢，他可能都意识不到，或者说他意识到了，他不愿意把它提升到意识层，因为他太邪恶了，能够真正的反映他杀人的这种意图。吴谢宇杀死母亲的案件曝光之初啊，有2个信息特别让我关注，我看的点可能跟大伙儿稍微不太一样。第一个呀，作案之前准备了几种工具，好几种工具他做了准备。第二个呢，就是他在包裹被害人尸体的时候，1层、2层、3层啊，好几层，费尽了心机。这2个特征直接告诉了我们他当时的心理活动。一个呢，就是他杀死母亲的决心啊，他的决意可以说意志上啊特别的坚强，母亲必须死。第二个，不是一时的冲动啊，而是典型的预谋杀人啊，这是肯定，大家都能想到。第三呢，是不希望尸体被尽早的发现，他没有杀人之后自己就马上自杀的决定和决心。虽然在法庭上啊，他说我当时想我把妈妈杀了以后我就这个自杀，但是你从包裹尸体这一点上看，似乎不太像。他浅层的动机是什么呢？怜悯啊，不希望在父亲去世以后，陷入抑郁的母亲悲惨的活着。这个呢，为了他解除痛苦。这也是吴谢宇在法庭上的陈述，好像让我们还看到了一点利他主义的影子。同时，他是启动了心理防御机制，自己说服自己，进而呢为自己的杀人找到这种托词，为他好，为他解除痛苦。你看啊，在这个防御机制当中啊，这有点升华、合理化、外规则的作用吧啊。那么大伙儿觉得啊，吴谢宇深层的动机是什么呢？其实我在第一次讲吴谢宇案件的时候，我就把它总结为性和自由，摆脱母亲的控制啊，这是我当时跟大伙儿说的他的动机。在这儿呢，你得要从2个方面去理解。其一是母亲对他的依恋、期望、关怀当中表现出来的控制，因为爱的越深越全面，就越容易无微不至。你只要无微不至，一定会缩小被爱者的自由空间，是吧？你看人为什么要逆反呢？人之所以要逆反呢，就是要通过
摆脱父母的许多控制来寻求自己的自我。其二呢，是无懈于自己超我中的角色要求，以及对母亲的依恋所形成的自我控制。注意啊，这个控制有两个方面，一个来自于家长，一个来自于内化家长的控制而形成的自我控制。他听话吧，懂事吧，成就了啊，这种有成就是吧？其实呢，是将母亲的要求内化为了自我约束。前者有如唐僧念经，后者有如紧箍咒。即使妈妈今天没打电话，没给你念咒啊，你也会因为有这样一个紧箍咒而感到焦虑，感觉不到那种放松啊、舒服的状态。对于少年早期的无懈语而言呢，这些他都可以接受啊，表现出听话呀、认同啊，能够接受母亲每天无微不至的关怀和关心呢。但是到了要建立自我的年龄，他会深感已经形成的自我呀，根本就不是自己想要的。跟身边的同学一比，他们好像比我在跟父母的关系上要放松，要自由啊。人家的妈没准儿基本上都不会说到了大一、大二、大三，还是每天都在给你打电话。所以他所做的很多事情都是父母所希望的，而不是他自己所希望的。因此啊，我特别同意啊，吴谢宇呢，其实是一个上进、努力、优秀，甚至共情水平很高的人。但是他终究是属于我爱学习，学习让我妈快乐的孩子。这种类型的孩子呀，在当下啊，我们很多家庭当中还是不少。其实呢，我觉得啊，与其让孩子到大学的时候老往心理咨询中心跑，不如啊，您早一点放手，让他自立。但是自立有一个前提，你小的时候就得让他自理，没有自理能力，他就很难自立。我们再来看啊，杀人之后，吴谢宇他所做的几个典型的事儿，这说明了他人格无法构建的那种拧巴啊。按照父母的意愿构建的人格和自己希望构建的人格，他没法凑到一块儿去。他都做了什么呢？嫖娼、赌博、骗钱、抑郁，杀人的目的就是为了放松自我。我记得我在第一次讲吴谢宇的时候，我说啊，他杀人的动机就是为了性和自由，归结为自由的性。张波、叶成陈杀人案件比较少见啊。对于亲生父亲张波而言啊，表面上他是为了消除婚姻的障碍，因为那个对方啊，这个姓叶的女性要求很直接，有孩子就别想结婚啊，直接就这么提出来。我们来说这个，在动物界啊，也确实有啊亲生父亲杀死孩子的情况。在这个非洲大草原上啊，有时候公狮子呢会把自己最弱小的孩子给吃了，但是有一个前提。什么前提呢？就是今年草原上干旱，资源紧张，可能这个成年狮子都活不下去。你想养活那个本来就瘦弱的孩子就太难了。为了争夺资源，这种案例告诉我们，基因是自私的啊。这个确实，每个人呢都希望自己利益最大化。那么在张波这里，如果说啊，他和这个姓叶的女性的婚姻是属于特别稀缺的资源，他找不着媳妇儿啊，好不容易找上这么一个他认为比较合适的，资源太少太紧张啊，我觉得可能从基因的角度来进行解释也能够说得通。
但是两个孩子也都是你基因的延续了。所以呢，在张波这一个案子里啊，你会发现他的第一个动机消除婚姻障碍，第二个动机是什么呢？证明。这个证明啊，有的时候和你总是做出承诺带来的面子，也就是自尊有关，尤其在男性这儿。你如果再往深了分析啊，这个张波绝对是极度自私，体现了人性当中那种自私的根本。亲生骨肉他怎么能下得去手啊？刚才这个面子的问题啊，我相信其实我跟很多专家在这一点上不太，他们认为不同意我的观点。但是我在现实生活当中，我真的是见过太多这样的例子了。你比如说啊，为了圆谎，为了圆自己曾经发过毒誓的承诺，所以这个张波呢，他因为这个面子，他也会一步一步的往后退。刚开始啊，他还说了啊，你说这个杀孩子，他跟两个人的微信里不是这么聊的，这种伤天害理的事儿，你也会让我去做。他也知道伤天害理，但是为什么他一步一步走下去的呢？亲生骨肉啊，这是杀死亲生骨肉，多残忍呐！那可是你的孩子呀。这种想法是你是我，尤其是许多有孩子的中年人，大家的看法。在这儿啊，我给大家来讲明白我的观点。你对孩子怎么看，既是生命观，也是价值观，它属于一种态度。它能够在张波杀亲子的这个事件当中表现出来。我下面问几个问题啊，你们自己在脑子里回答，不用在弹幕上回答啊，看看你是能不能领悟到我要表达的意思。你认同不孝有三，无后为大吗？你认同养儿可以防老吗？你同意没有孩子的人生是不圆满的吗？你认为从小养孩子养到18岁是付出的多还是收获的多？我相信大家已经领会到了我想表达的意思。对孩子的价值观出现了变化。当然了，这也是社会转型的结果。你从现在生育率下降，你就能够看得出来。我们这一代，尤其是我们上面那几代这个还真的是会觉得没有孩子，那怎么可能没孩子呢？你没有孩子还会被人家耻笑啊！但是当下宗族家族的影响力已经下降了，社会流动让年轻人有了更广泛的这种信息的输入，私权意识、边界意识，让年轻一代有了自己做决定的可能。明白了吗？所以孩子在张波眼中的价值如何，跟他最后能不能做出这件事儿是有直接关系的。回到这个张波这儿，他眼里孩子意味着什么呢？这点太重要了。隐瞒已婚史，他和这个姓叶的女性恋爱叶成晨不太好念，他已经是处于下风了，有过错这个叶呢多次催婚他多次催婚跟这个姓叶的说要结婚要结婚，而叶提出来你解决了孩子我们才能够结婚，但是呢始终没法解决呀，一拖再拖，他又占了下风。所以我记得是谁呀？黄国光老师那个《中国人的面子》那本书，那说的是真好。他说在中国人这里这个丢面子、争面子、失面子，
影响到你的价值感。为了争面子，虽然他知道杀孩子伤天害理，但是在这个叶成琛抛出了一个那才能证明你爱不爱我的这种有点比较经典的精神控制的话语之后，他终究为了证明自己的承诺而杀人。表面上这个叶成琛很任性，实际上呢，他更在乎真正的两人如果真的是结婚了以后所可能存在的这种预期的损失。你比如说张波要分期向前妻支付80万元的抚养费，比如呢，这个男孩6岁之前要由张波抚养，比如今后仍然会有各种亲情儿女拖张波的后腿。孩子不是亲情和血缘的这种传递，而是自己今后生活的累赘。他的动机既是维护自尊、实现承诺，又有追求享乐、消除障碍的这种意思。我们再来看这个高某杀妻也是一个准备藏冰柜，好像后来没藏。它的原因是什么？在这个判决书当中是这样描述的：2015年1月，被告人高某以被害人这个小婷登记结婚。2016年，高某因炒股亏损，私自变卖名下房产偿还债务。此后向多家网贷机构及亲友借款炒股，共负债人民币100余万元。这个他的太太呢，还曾向亲友借款10余万元为他还债。双方也多次因债务问题产生争执。2022年3月1日晚，高某在出租房内再次因债务问题与小婷争吵，产生杀害小婷泄愤之念。次日8时许，双方继续争吵，高某随从厨房拿一把水果刀至卫生间，连续捅刺小婷，致小婷因左颈动静脉破裂失血性休克死亡。之后，高某网购冰柜欲藏匿小婷尸体未果。3月3日，高某自杀未果，然后报警，谎称其和小婷是约定自杀。民警至现场后，初步确认小婷系他杀。这种把戏怎么能够瞒得过这个法医的眼睛？致死原因一下就能看得见。最后呢，在这个死刑复核的时候最高人民法院认为，被告人高某故意非法剥夺他人生命，其行为已构成故意杀人罪。高某因负债及妻子抱怨，即蓄谋杀人泄愤，手段残忍，情节后果严重，应依法这个惩处。高某虽打电话报警，但未如实供述自己的罪行，故依法不构成自首。高某杀妻案当中表面上是双方的争吵冲突，在一种激情状态下发生的一种冲动，但是内里呢，仍然是这个高某的自私。估计他在辩解当中他也会有，你看我炒股还不是为了这个家呀我为这个家付出这么多，这么辛苦，对方却不理解我，等等等等的这种抱怨。这个积怨经常是亲密关系杀人当中常常可以听到的。就是这种积怨，它的形成过程挺漫长，有的时候呢，甚至是细雨润无声
它能够在很多点点滴滴的小事里边磨损着亲密关系的质量。最后一个杀人的案件也是聊了很多了，就是劳荣枝杀人。劳荣枝杀人的动机又是什么呢？和前面这个几起的主犯这个其实都一样。这劳荣枝真不是骨子里边就特别凶残的人。我在这儿要跟大伙儿说就是在看待劳荣枝的这个时候，我最初我就想跟大家表达一个意思：法子英是属于终身犯罪模型的这是属于骨子里就坏的。劳荣枝并不是这样，他其实就是我们大家经常能看到的很普通的爱打扮、爱虚荣的这么一个女孩而已。所以他不是骨子里就凶残的人，关键在于生命中他遇到了什么样的可以影响他、改变他，甚至控制他的重要人。这一点其实提醒咱们每一个人。课堂上我经常说这句话法子英离开劳荣枝还会杀人，那就是他人格中的凶残，他的生活方式和他的价值观使然。劳荣枝离开法子英未必会犯罪他没有必要选择这种高风险的生活方式。所以呢，我们在刚才这个你比如吴谢宇这个劳荣枝这些案件当中我想给大家说这么几点。吴谢宇自己感受不到他被控制，他习惯了，很多孩子你们也习惯了，并且呢，他从这个听话懂事的这个成长过程当中他也得到了很多你比如说各种奖励以及这个能够上名校最早的时候他一定认为妈妈们都这样，但是到了大学有了更多的社会比较，他才知道他的妈妈跟别的妈妈稍微有点不一样。劳荣枝和法子英也存在这种控制和被控制的关系。简单的来说吧，劳荣枝在精神层面上控制着法子英，法子英从满足劳荣枝的各种需求和欲望上实现自尊，证明自己我是个爷们儿。法子英呢，又在身体上、自由上、风险上一块共同杀人，他控制着劳荣枝。所以这俩人呢，你可以把它看成一个双控的关系，谁也离不开谁。很多的时候呢，这种控制是我们意识不到的或者说也不是专门设计的我就是要控制你，我就是要这么想在生活当中咱们具体的就是人他具体的怎么做，一个是你怎么看，原有的认知图式特别发挥作用。第二个就是性格使然，习惯如此，包括喜欢什么、讨厌什么以及各种偏好。第三个就是二人互动形成的关系，让你重新建构的一些做法、想法。比如你看在这个亲密关系当中一方这个以顾家为借口去炒股去赌博那另外一方一定会感到这跟你过去的你不一样。人总是在变化，一定会因为人际上的这种交往而产生新的变化。咱们都特别习惯将这种重罪大案的作案人想象为特别凶残，没错，他们在动手杀人的时候绝对凶残。而且呢，我们也希望从一些他们身上的特质上去把他们和我们有一个区分。可能在这一点上我
认为这并不是特别主要的。大伙儿要知道啊，心理现象它不是物理现象，它甚至没有办法精准的定量，它属于一个比较混沌的现象。你偶然遇到了谁，你意外的遇到了谁，一个新的碰撞都有可能给你带来新的生活方式和你自己刚开始根本就意想不到的结果。因此呢，在人生和谁交朋友包括婚姻等等，真的是特别重要。有的时候在这儿有点一失足成千古恨的意思。我们今年这个特别不希望说年底总结了许多大要案，除非是那些积案。原因还是我曾经也说过的，案件越少越好。我们并不希望看到一些新的罪案，它会让我们不舒服，没有安全感，甚至呢是会出现焦虑抑郁这种情况。我不知道这个焦虑和抑郁这种情况在座的各位是否也经常在偶尔的会出现抑郁是你总在反刍已经发生的事情，焦虑呢是你总在担心尚未发生的事情，而且呢都是一种特别悲观的心态。这两种感觉反正我是有过大家也可能都有过。有一种感觉你是否有过？煎熬，又抑郁又焦虑，某一个事件发生的负性事件像一根特别细的线拴在你的心上，你走一步都疼，每天都在就是感觉到这种不舒服，不仅带来心境障碍有的时候呢甚至把人逼疯了。大伙儿觉得什么情况下是你认为最煎熬的？可能你已经想到了，一个家庭如果丢了孩子，就处在这种煎熬的状态下，有点灭顶之灾。大家应该都记得去年的这个小花梅案，2023年的4月7号，徐州丰县小花梅被拐卖虐待案一审判决，5名被告人因拐卖妇女罪被判刑，让小花梅生育了8个子女的董志民犯虐待罪、非法激进罪数罪并罚，有期徒刑9年。5000块钱的价格彻底改变了包括被害人在内作案人在内的所有人的人生和他们家人的人生轨迹。2024年余华英拐卖妇女儿童案同样令人唏嘘吧从1993年开始，这个余华英呢就陆续伙同她的丈夫王嘉文或者情妇叫这个龚显良，拐卖了17名儿童。2024年的10月25日，贵州省贵阳市中级人民法院对余华英拐卖儿童案作出重审一审宣判，对被告人余华英以拐卖儿童罪判处死刑，剥夺政治权利终身，并处没收个人全部财产。还有一个跟这个孩子走失的这个事件案件相关的，是一个叫郭刚堂的人。这个名字大家可能很陌生，但是以他24年找孩子为原型拍摄的电影《失孤》，刘德华演的，大伙儿可能是听说过。郭刚堂为了找自己的儿子，骑行50万多公里，跑了31个省，报废了10辆摩托车，艰辛之苦想想都疼。因为孩子丢了，真的是一种就是
没办法说的一种苦，一种疼。2024年的10月30号，山东省高级人民法院呢对这个案子也做了这个判决，对呼富吉、唐丽霞拐卖儿童案作出2审宣判，驳回上诉，维持原判。呼富吉死刑，缓期2年执行，等等等等啊。这个唐丽霞无期徒刑，同时呢，还对有一些这个附带民事的这个判决。拐卖妇女儿童的作案人呐，也都为人之子女，也都为人之父母，他们为什么不共情啊？不同情，就是这么伤天害理，有悖人伦。偷卖的是人，又不是个物，它有很高的法律风险和道德风险。你说说啊，什么样的动机让他们如此强大，促使他们一而再再而三的那么大胆的作案？尤其是那个余华英，他胆量从何而来？心理学上经常这么说啊，怎么看影响人怎么做。看就是你我的认知啊、价值观呐，也就是思想的范畴。我们的眼里啊，被害人是儿女啊，我们有责任关心爱护。如果你换一个角度呢，他认为那不是人，那是商品，那是工具呢，你再一步的把它视为，如果把它卖了，那不就是现钞吗？那不就是奢侈品吗？那不就是特别好的，可以在别人面前显配的生活质量吗？你看到了吗？利益驱动永远是拐卖妇女儿童犯罪背后的推手。你看啊，将被害人及其家庭的损失与他们强烈的个人欲望放在一个天平上，欲望的权重在这些作案人眼中永远大于别人的损失。但是如果咱们在座的各位我们即便是能够感受到这种不平衡，我们也不会去做，因为还有一个天平一头是犯罪收益，另外一头是法律风险和道德上的风险。在这种拐卖妇女儿童的案件当中我们犯罪心理学呢，经常关注他们的3个决策的过程。满意原则是他们决策中的核心自己合适，他不会再去考虑别人的感受损失，在这儿也是极端自私。这些人不是说他对自己的孩子不好，对自己家的孩子没有共情，而是什么呢？我之所以这么做，不就是为了让我的孩子过得更好一点吗？他也有一个内群体和外群体的区分，在利益的选择上自己优先，把别人家的痛苦根本就置于脑后。所以呢，他采取的是满意原则他为什么不选择跟咱们大家一样就是通过自己的努力去获得利益、获得财富的方法我跟你说自我强大的人往往容易自以为是，认为自己比别人高明。我怎么可能去打工呢？我这么聪明，打工是不可能打工的。好逸恶劳，走偏门，找捷径，往往是这一类人追求的方向。在这儿你们可以去看一看看一看这个他们这个案件当中这些人呢，他们自己平常在生活当中都是什么样的人。第二个呢，你卖的是人没有罪恶感吗？你说他没有罪恶感吗？不怕法律的这种惩罚吗？这又涉及到一个计算将被害人非人性化是减轻消除罪责感的第一步。认知从构
是这种将自己的罪恶升华为在做善事儿的第二步。我呀访谈过这类罪犯，听过他们脑洞穿越的这种解释，你知道是什么吗？哎呀，山区穷，让孩子能够到富裕地区去生活，就是二次投胎。本身呢，他们这个家里的孩子就多，少一个没什么啊。在这种穷的家庭当中，孩子就是个草啊。到了没有孩子的家庭里边，他可就是个宝啊。你发现了吗？这是不是典型的启动心理防御机制啊？那么第三个呢，就是成功体验，强化了他们作案的动机啊，提升的概率。越没被抓获，越有这种作案的自信和胆量。沉没成本虽然在增加，但是犯罪的收益和犯罪的经验也在提升啊，也就不在乎风险。再加上还有一点呢，就是过去这种案子的发生的还挺多啊，就是上个世纪末，我记得好像当时啊有一个记者啊，后来人家到了最高检，他当时就专门报道这种事儿，好像当时有50多万啊这个走失的孩子呀和妇女等等，所以在很多的时候呢，这个村儿有人买了孩子，买了媳妇儿，乡里乡亲的。有这种告发意愿的人特别少，这也就让作案人有了更多的胆量。2024年即将过去，希望明年呢，我们在 B 站上讲的仍然是老案子，没有更多的新案子让我们关注。我们更多的还是要期盼平安，期盼每个家庭幸福。今天呢，给大家介绍的这本书是中国人民大学出版社出版的《人性实验》人性实验改变社会心理学的40项研究大伙儿可能看过白须金老师翻译的那本改变心理学的，好像是40项研究在这里呢，我对这段话我觉得挺感兴趣。你可能会想，为什么在其他方面很有责任心的人，竟然会表现得如此冷酷？为什么他们有时会违反道德标准和社会规范，做出如此残忍的行为？这些问题的答案涉及一系列可能的原因：基因缺陷、道德发展停滞、压抑的愤怒、媒体影响、经济萧条、社会解体等等。许多社会心理学家认为，仅仅藏匿在一个大群体中，就足以诱发冲动肆意的行为。好，我们今天和今年的这个 B 站的交流就到这儿，谢谢大家，祝大家新年呢一切都好，谢谢。